政府推绿电将会更加的困难了。农委会为了避免农地的破碎化，修法两公顷以下的山泊地范围以及一般的农地，除了特例之外，不准变更成绿电，两公顷以上也将改由农委会来把关。县府农业处强调，农地还是应该农用，但欢迎畜牧业或者是有温室的农友可在屋顶设置绿电。今年政府大力推动绿电，有许多业者到台东寻找农地种电，许多的农地也因此消失不见。农委会为了避免农地破碎化，进行相关的修法，严格限制农地种电。行政院农业委员会在7月7号召开了说明会，那从7月6号开始，那原本点状设施的容许使用660平方公尺以下的这一个太阳能光电，还有两公顷以下的太阳能光电、地面型的太阳能光电，一律开始一律不予同意，原则上只会同意可能在农地的旁边被建筑物或是其他的设施包围住的那个零星的农地。那两公顷以上的农业用地要做变更为地面型的太阳能光电的部分的话，就一律要送到行政院农业委员会那边去做那个农地变更的审查。那原则上行政院农委会站在那个以农为本、绿能加值的这一个观念之下，那怎么样去维持我们的农地农用，那农地尽量不要让它破碎化，这个是这一次在农委会针对太阳能光电的设置的部分所做的最大的一个改变。而台东县至今还是以农业为主，因此对于农地的使用，同样也不希望被太阳能光电改变农业的环境。但是站在我们台东县政府的立场我们也当然，我们也不希望我们的农地很多都被太阳能、地面型的太阳能光电所改变我们的那个整个的农地的环境。那更重要的是，如果说大家现在还是有设置太阳能光电的这个需求的话，在农地上面的话，我们比较倾向，我们也跟农委会一样我们欢迎包括畜牧场、包括我们的温室的屋顶，其实是都可以设置太阳能光电的。那这一部分大家有兴趣的农民或是有兴趣可以来做太阳能光电的这一个我们的畜牧场可以找我们很多太阳能光电代办申请的业者。政府虽然大力推动绿电，但农地若因此破碎化，对农民及环境都有影响。农委会修法把关，虽然会冲击到部分太阳能光电业者，但却也是维持农地环境的好方法。记者潘俊伟台东市报道。